眼前三个可怜的孩子已经一天没有吃饭了，不是他们不饿，而是家里根本没有吃的。屋里躺着的是三个孩子的奶奶，奶奶67岁，由于多年积劳成疾，奶奶身体开始迅速恶化，现在连照顾孩子的能力都没有了。孩子的父母三年前外出打工，从此再也没有回来过，是死是活谁也不知道。孩子的父母失踪后，祖孙四人过上了三天饿九顿的生活。13岁的老大想外出寻找工作，可奶奶却心酸地流下眼泪，原本该是他照顾孩子，可如今他却成了孩子们的累赘。一想到这里，奶奶就非常愧疚，他不想给孩子们增加负担，于是奶奶拖着虚弱的身子找到了之前的老板，老板答应收留奶奶工作，可还没干多久，奶奶就累瘫在地。老板嫌弃奶奶效率太低，不想再让奶奶继续工作，好在老板心地善良，给了奶奶半天的工资，拿着赚到的钱，奶奶买了一些玉米，今晚她和孩子不用挨饿了。刚回到家，精疲力尽的奶奶就累趴在地上，老三心疼地问奶奶累不累，可奶奶已经连说话的力气都没了，就像即将仙鹤的老人一样。老二拿着玉米来到邻居家，想借用机器将玉米打成面粉，邻居答应给老二使用机器，但要扣除一半的玉米，老二没有办法，只能同意邻居趁火打劫的要求。虽然玉米粉所剩无几，但也勉强够祖孙四人塞个牙缝。老二不小心将玉米粉撒在了地上，可三个孩子并没有浪费粮食，直接将沾满泥土的玉米粉抓进锅里。晚餐做好后，一家人幸福地吃着来之不易的食物。饭后懂事的老三给奶奶轻轻按摩，奶奶感动地流出了眼泪，她心疼三个可怜的孙子，万一哪天奶奶突然去世，三个孩子该怎么办呢？次日一早，奶奶的身体越来越严重了，可能昨天拔萝卜过于劳累，奶奶今天已经没了力气。三个孙子知道奶奶不能干活，他们来到后山捡拾干柴，希望能用干柴向邻居换些食物。三个孩子中最小的才四岁，很难想象究竟要经历什么样的事情，才能让一个四岁的孩子如此懂事。好在一位善良的邻居愿意用食物换孩子的干柴，不到一分钟，孩子就吃光了换来的食物，但他们并没有吃饱。老大对未来充满了问号，他不知道一家人什么时候才能无忧无虑地吃饭。看到这里，你是否明白有饭吃是多么的幸福？希望大家以后能节约粮食，珍惜如今美好的生活。